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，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2月16日不要心怀不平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诗篇37篇1节，不要为作恶的心怀不平，也不要向那行不义的生出嫉妒。当你看到恶人作恶，人生依然顺畅，神并没有管教他们，很容易心怀不平，这是很正常的心理反应。如果这些行不义的人因神尚未报应他们，更加工于心计地算计别人，真会让人生出嫉妒，这也是人之常情。但神却交代我们，不要因他们心怀不平或生出嫉妒。其实这个交代不只是叮咛，更是命令，就像不可拜偶像、不可杀人等一样，都是我们必须遵守的命令。千万不要觉得神这样的命令很是残忍，没有公义。其实神是用暂时等候的方法来训练我们的耐心，并试炼我们的信心。所以你们明理的人要听我的话。神断不致行恶，全能者断不致作孽，他必按人所做的报应人，使个人照所行的得报。神必不作恶，全能者也不偏离公平。神曾说，恶人如草，快被割下，又如青菜，快要枯干。所以恶人被神管教，那是必然的结局，只是时间早晚的问题。所以我们当默然倚靠耶和华，耐心等候他。不要因那道路通达的和那恶谋成就的心怀不平，当止住怒气，离弃愤怒，不要心怀不平，以致作恶。神这样教导我们，就是不要我们在愤怒中以眼还眼，以牙还牙，用自己的方法反击回去，那也是作恶，得罪神。如果事情的结局变成那样，不就得不偿失，太不值得了。神的儿女啊，放心，因为神说，作恶的必被剪除，唯有等候耶和华的必承受地土。还有片时，恶人要归于无有，也就是细查他的住处，也要归于无有。也说，那行不义的必受不义的报应，主并不偏待人。更说，看哪，我必快来，赏罚在我，要照个人所行的报应他。神公义的保证还不能使你得安慰吗？放下吧，相信神必以公义报应